由共和党总统候选人且美国总统川普日前上 Podcast 节目再次提到台湾偷走美国晶片产业，他也批评拜登政府利用补贴吸引半导体公司到美国设厂。美国媒体认为，如果川普当选，可能会取消对台积电66亿美元的补贴。我们带您看到专家与学者怎么说。这是国会通过的法案哦，这不是总统的命令哦。这是属于那个晶片制造法案，所以这个政策是由已经是国会同意的。那你如果撤销以前的就不可能吗？我想补助的方向不变，但是多少可能会有不一样。不管是哪一个党，在美国的哪一个党获胜，基本上对于台积电的台积电对他们的重要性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在美国希望能够让他们的高科技产业能够再次不要太依赖这个中国、美国以外的国家啊，我相信它应该会吸引更多的高科技厂商到美国去投资。那台积电当然是重中之重。